乐起倒扬，蜻蜓住在河畔，你的幸福路映着红霞，时光任谁发烫，那是莫名喜欢，两小在耳旁轻轻呼唤，其实乐姐，天乐姐，小儿，这件事我已经决定了，你不用再说了。可是老太太，你明明已经答应我了。放肆！你想让我林家陷入危境，成为众矢之的吗？哼！乔姑娘，太晚了，老太太需要休息，有事明天再说吧。哟，这不是林家未来的少奶奶吗？怎么垂头丧气的？哦，我知道了，有人的如意算盘落空了。你给我闭嘴！你以为我不知道你打的什么主意？想先利用老太婆嫁进林家，然后再除掉沈条条，自己名正言顺当上少奶奶，再帮着你的宝贝少爷来对付我。你胡说！我是不是胡说你自己心里清楚，不过无所谓，因为你对我已经没有用了。你怎么喝酒了？发生什么事了？发生什么事？你不知道吗？跳跳，你听我解释。你别过来！这里是三八线，谁都别想越界。
跳跳，刚才那种情况下我是傻的，说的话不能当真。你的意思是，你傻的时候说的话不能当真，对我也一样。我以为山洞那晚你已经明白我对你的心意了。我不明白，谁知道你对多少女人那样坦诚相待啊。沈跳跳，你过分了。我过分？我过分？那就去找你的林巧儿吧。跟着我呀，走开。叫你别跟着我，你就真的不跟着我了，臭男人，蠢直男。为什么跟踪沈跳跳？Thank you.
缠上的了，又不着家，不知道滚到哪里去了，指定在哪里喝酒赌博。我还是不是你徒弟了？Thank you.
子。给你带的。这是沈跳跳，你们的儿媳妇。青兰此生定要和她相伴到老。谁发烫？那是莫名喜欢，两小在耳旁轻轻呼唤。其实。唯愿此生契阔，与子成说，执子之手，与子偕老。其实漫漫悠悠天涯，若有时会让我被你浪漫。惹动年华，公子下马，轻车一步下去。
沈师傅，赵大神，跳跳双亲不在，这些年承蒙二位对跳跳的养育之恩，青兰在此谢过，以后必以父母之礼孝敬二位。哎，你个臭小子，我看你的状态恢复得不错嘛。啊，哦，原来你之前那个傻里傻气的样子是故意装出来的吧？啊，你说谁傻呢？上次的账还没找你算呢。哎呀呀呀呀，祖奶奶，我错了。师傅，不懂了，不懂了。不赌了？你每次都这么讲，最后呢？最后呢？跳跳，这回他向我保证过了，你就放过他吧。不懂了，不懂了。赵婶儿，连你现在都帮他说话了。哎呦，哎，这次不会了。哎呦，哎，不会了，不会了，不会。不会了，不会了。你们这这这这这沈天成，你沈师傅能得遇良人，这是一件大喜事。沈师傅，师娘，改日我和跳跳一定带上重礼来道贺。哎，你看跳跳，这还是青兰懂事嘛，是吧？这个青兰呐，这个我是你长辈啊，这个礼物什么就不必了，随便拿点银子就行了啊。银子银子，你整天就知道银子，你赶紧给我相公看看他的毒能不能解。那解毒师傅是最拿手的吧。来，臭小子，过来我看看。啊，沈千秋，你别给我哎呀哎呀。到底能不能解啊？哎呀，这个毒嘛，是吧？不是不能解，但是吧，他这个，哎呀，他这个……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跟我想着钱钱钱？你看我像不像钱啊？看我像不像钱？跳跳，这个亲闺女是不是还得明算账啊？行。算账是吧？好，那我们算。哎呀，好了，罢了。哎，好了，罢了罢了。哎呀，其实呀，这药方早都写好了，去陪你师娘熬药去吧。亏你还有点良心。张婶儿，沈师傅，怎么着？青儿还有几句话想跟你说。奶奶，吃。哎呦，青儿可真乖。吃。嫂嫂，你昨晚去哪儿了？为什么思雨都找不到你们？小孩子家家的，问这个干什么？思雨啊，这是我和娘子之间的秘密，就不告诉你了。嫂嫂，思雨想听，你就告诉我们。哎呀，不告诉。少爷，这是巧儿特意做的冰镇翡翠白玉汤，最是清凉解渴，你尝尝。嗯，好，谢谢巧儿。思雨，多吃一点啊。奶奶也多吃一点。怎么，娘子想喝这个啊？娘子不喝啊，人家巧儿特意为你做的呢。真的不想喝呀？不喝。好了，赶紧吃饭了，明天一早还要去庙里，今晚要早点休息的。好好的，奶奶。
老太太，一切妥当，随时出发。嗯，出发。哎呦！啊，相公，相公你怎么了？相公，你怎么了？相公，相公，相公你怎么了？相公，我肚子疼。怎么这样了？这怎么会突然肚子疼呢？奶奶，应该是相公昨天喝了冰镇翡翠白玉汤给闹的呀，奶奶。相公，我跟你说了多少次，相公不要乱给少爷吃东西。这下好了，这庙里的师傅还等着呢。相公，不行，我憋不住了，我要去。相公，相公。奶奶，要不我和相公就不去了吧，他这个样子也去不了啊。罢了罢了，你就好好照顾他，如果严重的话就请个大夫给他看看，明日一早我们便回来了。好，那奶奶您慢走。嗯，走吧。来，后面跟上。